没事，不要检查这个车胎啊！你看我就是在路边等单子，闲得无聊，检查的车胎给你们看一下。这个车胎有点鼓了，这里有一块，还有哪里来的？还有转一转。啊，这里也有点鼓了，这还鼓了2段。对，现在我们找个地方给换一下。其实我这个前面的车胎也是该换的时候了，因为我现在电动车骑了43800多公里了嘛，然后2万公里一换，这还是第2次换的，这是第2次换的，还是原厂的车胎。然后这个后胎呢，已经换了第3次了，所以咱今天把前胎也第3次更换一下。走。前胎是吧？啊，前胎有点搞不好了。可不，这水平也到了2万多公里了。这搞不好啊，收音点呢。对了，就是前胎起不动车，然后到那个课堂上的点的。哦。换个前胎多少钱啊？这好像是100吧。前胎180，这么贵啊？这距离也不是后胎啊，这前胎这么贵啊？这3升的，不是4升的。你便宜点呗。前胎180，好的前胎也好得住的哈，后胎好一点也差不多。便宜点呗。再便宜5块。我倒希望和你后边的东西同那种多。看到没？这个点翘起来了。好了，这不好。好了哈，好了。哎。不对。怎么有异响呢？卡钳没装好。这个车胎是不是太大了？好像有点磨挡泥板。来，听听声音，听听声音。这刚换的轮胎，有点磨挡泥板。我把挡泥板拆了看看。那你看。有点磨损，怎么办？找他就要，还是说把挡泥板往上装一装？哎呀，我真是他妈的天才！这挡泥板本来是这2个螺丝放在这的，它就不是低一点了嘛，我把它抬高了，就装了一个螺丝，那一颗螺丝你看，把这个抬上了，这下应该不会磨这个挡泥板了吧？而且还有点稳，还可以。转向的话应该也不影响。好，骑车看看有没有异响了。好了。